哎，这样我们行李都会湿掉，你看，完蛋了，我那个是布的行李。你看那这样给我这样输送，怎么办？第一次搭到湖南，我里面药放还好有塑胶袋包着，还好。现在药很多哎。你看这雨那么大哎，这样这边输送，把我们在外面这边。